Hello，大家好，我是静。今天的影片呢，我想和大家来聊一则最近2天在新马两地刷爆了新闻头条的一个娱乐八卦新闻，那就是中国的女星范冰冰，又名范八亿，昨天呢，在马来西亚接受了这个荣誉拿督头衔的这个授礼啊，然后她是盛装出行，头戴着头纱啊，就是不知道的呢，一看以为是要去结婚啊，就是场面非常的滑稽和好笑。那此事一经爆出来之后呢，很多马来西亚的华裔呢是一头雾水，满脸的黑人问号。那我看到有很多马来西亚的朋友纷纷留言说，这个范冰冰对马来西亚有什么贡献吗？她会讲马来话吗？她会讲英文吗？她为什么能得到这个拿督的头衔呢？是凭什么要给她呢？就是很多人都有特别多的疑惑啊。我也是满脸的黑人问号，我就想，这个范冰冰范八亿啊。他这个范八亿的名字的来源呢，那我相信很多人都非常清楚啊，是他在2018年的时候，因为涉及了这个阴阳合同偷税漏税，被中共政府呢给拿出来杀鸡儆猴了。他当时呢，罚款和这个补交的税金的总额加起来是8.8亿多人民币啊。那因此呢，他就此就得名了范八亿啊。那从此之后呢，他就在中共国就销声匿迹了，被彻底的封杀了，就变成了劣迹艺人。那包括他以前拍摄的各种的影视作品，最经典的《还珠格格》也被下架，也被封锁了，以及他大量的商业和品牌的代言都通通的全部都取消了啊。那在过去的接近这7、8年的时间内呢，范冰冰其实在中国的社交媒体上是不是很活跃的？她是销声匿迹了好多年啊，直到最近那中国的这个直播带货的浪潮突然崛起之后呢，范冰冰也非常迅速敏锐的抓住了她这个潮流，她也再一次的复出啊。但是她复出呢，她也知道她在中国的娱乐圈是复出无望了，因为她已经被打上了劣迹艺人嘛，偷税漏税，如此高关注度，如此高额度的，那肯定是被永久性的封杀了，她在娱乐圈是混不下去了啊。那她也深知啊，那于是乎呢，她就转了一个方向，就开始搞自己的自创护肤品品牌。然后呢，她在中共国可能做的就一般般吧，那因为她现在已经是劣迹艺人了，那中共国的洗脑也是非常的严重的嘛，那有很多的各种的爱国小粉红是会本能上的去抵制他这样的劣迹艺人的啊。那因此呢，他就慢慢的把他的重心转到了东南亚啊。那我觉得范冰冰呢，其实他这个人还是蛮厉害的啊。他在大概2、3年前，我看新马两地的新闻，就是他突然就横空出世了，就跑到马来西亚去出席各种的商业的活动，穿着一身的娘惹的裙装啊，然后呢，就是试图去把他这个美妆品牌在马来西亚去推广啊，然后后来呢，他还摇身一变，就变成了这个马来西亚马六甲的这个亲善大使。亲善大使呢，他主要是帮马六甲去做一些这个文化宣传、旅游方面的宣传啊，他是一个马六甲的一个代言人。那我也觉得也是蛮神奇的，因为他范冰冰就是一个土生土长的中国人啊，他在马来西亚，特别是在马六甲也没有任何的居住工作的经验，他对马来西亚的文化各方面都是一无所知的，但是我就不知道他为什么可以突然就摇身一变变成了这个马六甲的亲善大使啊？为什么马来西亚的相关部门会找一个这样的劣迹艺人，然后就是有偷税漏税的前科的，而且被中国执行过的一个劣迹艺人全面封杀了啊？那作为一个他的形象大使，后来呢，我又去看了一下啊，其实范冰冰还是非常的聪明。
明的，他也知道他在中共国他的事业他的前途已经 over 了啊。那因此呢，他就把他的这个目标瞄准了东南亚和华裔多的国家，那马来西亚呢就变成了他的最佳选择。众所周知啊，马来西亚的这个中华胶的含量呢其实是蛮高的啊，那所以说呢他就跑到了马六甲做各种的商业的这个活动啊，去大力的推广他这个美妆品牌。其实他这个所谓的美妆品牌呢，我一直知道他有在中国直播卖面膜，但是我不知道他做了一个美妆品牌啊。那为了做今天的节目呢，我还专门去查了一下他这个品牌啊，我还以为他会特别注重这个质量啊，就是到其他的国家去生产，但是呢一查原来也是在中国做的啊。那一说到中国制造的品质呢，我们就不言而喻，心领神会了啊。那我刚好是在美妆行业摸爬滚打10几年的一个人啊，我对中共国的这个美妆和彩妆行业都是非常非常的了解的啊。就是说你在中国啊，你要做一个自己的美妆品牌或者一个护肤品牌是一个分分钟的事情，你只要是有一点点的资金，它不需要太多的资金呢，因为在中国它有很多就是那种小作坊是专门做这些护肤品彩妆品的，它不单单是可以帮你去包装一个自己的品牌，它也可以帮你去克制那些大品牌，就是一个非常非常缺乏管理和规范的一个行业，就是它是一个重灾区啊。那所以说呢我这边我也想提醒一下，就是新马两地的这些观众朋友们和消费者，大家还是要理性消费啊。就是即使说它是一个有所谓的大明星代言的，但是呢我相信新马两地的消费者是比中共国那些无脑的小粉红要聪明理智务实的。那因为呢我在新加坡做生意也做了好多年啊，那根据我跟新马两地的客户打交道的一个经验呢，我觉得新马两地的这些华裔也好，或者其他的族裔也好，他们都是非常的务实的，他们不会因为一个明星的效益去被人家就是割韭菜的。因此呢我觉得范冰冰呢她这一顿操作就又去搞了一个这个马来西亚的荣誉拿督的头衔，然后开始跑到马来西亚去带货，准备去割韭菜啊。他应该是想把马来西亚当做一个他在东南亚的一个根据地，然后呢再把他的产品卖到整个东南亚啊。那根据我个人的经验呢，我觉得他这个计划我觉得并不会持续太久，他也不可能在东南亚真正的割到太多的韭菜，他这个品牌我并不是很看好啊。那首先就是呢，他作为一个土生土长的中国人，他的价值观他的一切都和东南亚是非常的违和的啊。那所以说他想把中共国的那一套收割韭菜的模式搬到马来西亚去进行收割的话，我觉得是有一点天方夜谭的一个想法啊。还有再来就是呢，我去看了一下它这个护肤品的价格其实也不便宜啊，它的面膜呢也是卖到50-60新币啊。在东南亚各国它是有来自全世界的品牌的。那美妆这个行业其实它的竞争是非常之大的，就是欧美的品牌各个明星艺人自创的品牌都已经不胜枚举了啊，而且人家是在欧美制作的，那个品质和质量都是有严格的把关的，和中共国生产的真的是天差之别的啊。那所以说在一个如此竞争激烈的一个行业，已经有这么多的其他的竞品的竞争的情况之下，我是非常的不看好范冰冰所谓的品牌的啊。那范冰冰呢聪明和高明的点是在于呢，他知道如何迅速的去提升自己正面的形象啊，就是说他不管是通过关系也罢，金钱也罢，然后就获得了这个马来西亚的拿督的荣誉的头衔啊。那我之前呢有听过我马来西亚的同学和朋友告诉我道听途说啊，我不是很确定是不是真的啊，说这个马来西亚的荣誉拿督呢其实是可以通过超能力能获得的啊。那我也不是太确定，那也希望马来西亚的观众朋友来给我科普一下，说到底他这个传说是不是真的
的啊。那说到范冰冰呢，其实我们大众记住她的点就是她作为一个老喜欢跑到欧美的国家去蹭红毯，和她这个偷税漏税被罚了8亿的这个事情啊。那其实她作为一个演员是并没有太多让人记住的影视作品，那唯一一个让大家记住的就是她出演的《还珠格格》里面的金锁这一角啊。那其他呢，她出道了好几十年，其实并没有任何拿得出手的这个影视作品啊。那所以说呢，她现在呢，就是她发现自己在这个娱乐行业已经完全没戏的情况下呢，就转战这个美妆行业啊，然后他也知道他在中国也不会有市场呢，他因为已经是个劣迹艺人，已经有案底了嘛，那所以说呢，现在他就和大部分的中共国的中产一样吧，就是现在自从马来西亚和新加坡免签之后，就是很多的违法乱纪的、偷鸡摸狗的，就是各种三教九流的人都涌入了马来西亚啊，就是搞各种的事情啊。然后呢，马来西亚呢现在是非常的头疼啊，就是3天2头，就是各种中国人制造出来的大事件啊。那现在呢，马六甲然后又搞一个这个范冰冰来作为一个旅行文化宣传大使，现在还变成了一个荣誉拿督啊。然后他这样做呢，难道是想吸引更多的这种低端的中共国人去制造社会乱象吗？那我就不得而知了啊。那所以说呢，其实我是非常非常的不理解马来西亚政府给他颁这个荣誉拿督的这个头衔的一个事情啊。OK， 好了，以上是今天全部的内容，我们下期见，拜拜。